110年3月5号，联合船队苗栗扫网队，我们奉萧总会长及宋执行长指示前往苗栗山区重点巡视我们现在前往的地点是万里长城中段这边走了20-30分钟了，还没到达那个山脚下。好，我们再继续前往我们现在来到这边这间就偷牵起来了你看，那天来看有砍那个竹子有把它砍掉，真的今天拉起来了你看那么高延伸在到那边去这一件这一大件那我们再继续寻找看看好了，我们现在把它放下进行砍除过来呀，那过来呀，嘿啦，好像声音好，倒皮。我们把它砍掉了这边一会儿再进行那边的砍除好了，把扫帚数完吧。这边也把它进行砍除你扫没用夹呗，系嘛？你抬个给数方要不还跳？好，来把它放下，进行砍除。弹头数好，不要了，好，不要，慢，留意睇咗係啊，就用夾嘅咧，聲音哦，好，这边这一件我们已经把它砍除掉了延伸到那边来，我们收一收走了换别的地方好，今天鸽子飞很低我们人员现在来到这里这是缺口人员用望远镜在这边观看那边有砍掉的那些碎网我们这边人员用望远镜在这边看，1个缺口，2个缺口，3个缺口居然已经跑到这里，你看这边来了跑到这里来抓了待会我们回程的走回来的时候再把它砍掉。109年3月5号联合船队苗栗扫网队，我们现在在转往另外一个地点造桥造桥。那我们现在的人员开始出发。
这是之前的缺口哈，没有起来了，这里没有看到起来的迹象。我们再持续往前啊。哟，掉盖上哦。我们来到这边哈，职业大网区啊，好，这边没有拉起的迹象啊。都太雷了，啊，这边职业大网区没有再拉起的迹象了哈。这边没有再起来，我们再转往另一个地点看看。啊，你看，来到这边哈，关泉瓷砖后方哈，这边没有起来的迹象啊，那之前砍掉的，往这边移啊。好，我们这边再找找看，来，我们现在用望远镜看哈，看前方的那个北苑山庄哈，后侧的北侧的。 那用望远镜在看哈，北侧这边，北苑山庄北侧这边，没有看到有架起的迹象了哈。没有的话，我们再看转往另一个地点。好，那也走过去的哈。你看这个切口有多大啊！ 延伸到那边去哦。这树哈砍掉一大片。我等一下上去给他看一看哈。好来，我们现在把它放下进行砍除哈。刚我们在别的山区哈，用望远镜看到这边有网子架设哈，这边挂死的那个猫头鹰啦、斑鸠啦，哈。 那个没有脚环的鸽子啦，好，那个蓝雀的，台湾蓝雀的，好，你看，真的是哈，那吊死多久了？啊，你看，啊，那边蓝雀的毛哈，一整地上都是，啊，一整地上都是，这应该有东西来吃的。 啊，你看那还有一只猫头鹰哈，啊不是，那只是隼吧？好，你看蓝雀头，啊蓝雀的头哈，对，啊那边还有一件哈，这边还有一件哈，好不用啊不用啊，不用撇腿就啊哈，好把它放下砍掉就好了，绳子看要不要收起来哈，好。 我把它砍掉了哈，这边也把它放下进行砍除哈，好，条有数的哈，条料不要做找，好把它砍掉，好，绳子再把它收起来，你看这边还有一件哈，好，你看到那边。 有拉起来也没来看的，
好，我们把它上下进行砍除就好了哈。好多腿，还有一个网带哈。好，好，从右边来，不用好了哦，右边来。好，我们把这件也把它上下进行砍除哈。好，这有3个缺口了，挂了2件网子。好，把它放下，好。声音，好，先剁腿嘅，做个先剁腿，把它砍掉，再来收网子。好，砍掉哈，待会再到另外一端去把它砍掉哈。我们把它放下来哈，把它砍掉，好，把它砍掉。好，冇流浪嘅嘛。好，把它收下来，真的把它收下来啊。这边砍掉了哈，这边哈2个缺口哈2件哈，3个缺口2件。好，来我们收一收，我准备回去了哈。快过中午了。